这个不相应行的第二叫无想等智。那无想等智就是你在修行里面，其实你会发现它真的是有在前进。已离变境贪，未离上贪，由出离想，作意为先，不恒现行，心法灭为性。这讲的就是无想等智，就是你真的在修行的时候，你会离基础粗糙欲界的贪，所以已经离了，离这个变境贪，就是所有一切变境所执啊，这上面的贪啊，你都离了，所以你对于这些五欲六尘不会再有染着，但是未离上贪，对于境界上面啊，想要提升境界这上面还没有办法，这真正的达毕竟解脱。所以在三界里面其实有，你还是有一个并作，那这个是出离想作意为先，就是你想出离你生命里面脑部的运作，就是思维的这一块。那不恒现行，心法灭为性，就是你的意识已经不会看到什么的时候就开始在那边解构，就开始产生很多想法意见，已经不会了。那这个心所法灭为性，它本身不会产生结构，这个是由修行而达到的无想等智。那这个上面其实修行一定会有这样的一个过程，但是这不是毕竟成佛的，它只是修到无想。有的人呢，他能够明了随即即忘，那他也不会做很多的揣测，他不会。那是不是就是实相呢？不一定哦，有些时候他这个智慧并不现前，这个叫无想等智。可是这个过程是不是也是一种精进相，也是一种行进间修行的行进间？但是这个偏差，这有些时候就会有个偏差。如果你只是为了修这个无想等智，未离上贪，它是进入到色界，那可能到无想天这样子。那第三个叫灭尽等智，灭尽等智跟无想等智它中间有一个差异点。灭尽等智是说已离无所有处贪，从第一有更求甚尽，由止习想作意为先，不恒现行，即恒行一分，心法灭为性。这里面讲的是说你已经离开所有一切的贪，对于上处的贪你也离开。我们修行里面他第一一定会想要出离，远离自己粗糙的五欲六尘，接下来你可能就会有对于宁静的一种追求，所谓即燃即灭的一种体会，境界里面想要稳住，想要让自己在这上面安住的一种很维系的那种境界的追求。但是呢，这个地方叫灭尽等智，它是说从第一有更求甚尽，也就是你从安住当中你没有起那个念，就是对于这个安住这个清安的一种觉受的认知跟觉受的把握，你在这上面是完全自由，灭掉第七意识的染分，你没有第七意识的染分。好，然后呢，有止习想作意为先，就是你怎么达到这里？先止习想，因为我们人都是会作意呀，对不对？你六根对六尘起来之后，你就会在内心里它有一个结构起来，就会开始作意。那这个地方我们要如理作意，当然如理作意最后就是毕竟空嘛，但是我们在作意的过程是不是还是有个运作？那这中间呢，要止习与自己结构起来，以自己为中心的这种想，而是如理作意。那你如理作意呢，这上面呢不恒现行，就是六转世不现行。我们是不是眼耳鼻舌身意？那这个意呢，它会随着所有一切里面呢，会有一个
一个结构跟变化啊。那这些呢不恒现行，它不会在有眼跟对外界的时候用自己的解释来解释它。这上面不再现行第六意识不现行，但是恒行一分还有一分，它是让它保留着，那个保留着啊，这个摄障识跟染污意没有了，就是第八意识。我们一般来讲哈，你这个灭尽等智修行达到定的功夫，要修这个过程里面，它不会第七意识的啊，这个不自主的去捞那个种子式的东西随即现前。刚刚不是在讲种子成就、自在成就跟现前成就嘛，对不对？它不会了，它这个上面已经离所有的贪，它是平等而干净的。那这也不会去执着自己境界这上面的著着，所以在第一有这个就是第一义谛，第一义谛啊。那第一更求甚境，就是你恒行一分啊，恒行一分是什么分？净分，净分不灭。这个净分不灭才是你生命的那个最原始的动能存在的，就是那个佛性。就是那个觉性啊，这一分呢没有灭掉，但是心法，也就是我所这种心法呢，它是不动的。这样了解意思？那这个跟无想等智差异就是这一分，它有恒行一分，恒行一分是什么？第七意识的净分。那第七意识的净分，我们现在用第七意识来单解释它，就是表达第七意识有染分跟净分。如果我们硬要用意识来解释它，比如我们会不自主看到什么东西，就会拿过去的东西，分别意识就会拿过去的东西直接，这个人这样可能骗我的钱哦，开始就有我曾经被骗的记录，这个人是个坏胚子，或者这件事情它是有点狂骗的，你的评估所有起来就会把它连接起来，然后自我保护。那这个上面呢，其实在自我保护就把对方推开嘛，也把自己推开。那这上面呢，人认为这是聪明，可是其实这是烦恼的原因，对不对？这是烦恼的原因，你有一个要保护的我，有一个要推开的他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它是六转世不现行，六转是不现行。那恒行一分，这个一分就是说你这个清净的觉的功能是在的，就是第七意识平等觉，这个平等觉的这个作用是在，所以它不会进入无想天，而是能够成佛。它是灭尽等智，就是灭受想，灭那个受跟想啊。这个里面呢还是属行运，没有错，还是属行运。有的人他可能是有一分染，然后随即放掉那个染，随即放掉那个染啊。这个是在讲心不相应行的第三。那第四叫无想所有，这无想所有前面有讲无想等智，也就是你还在行进间，你那个无想的运作，你那个无想的运作是你要出离想，要出离想作意，我要出离这个想，我不要让自己想，我动也不要动。这个修行过程常常会有自我压抑嘛，你要调伏的时候你会伏，你一定会有伏这个习惯嘛，因为你本来看到波荡的自己，那现在想伏，那个时候就是无想等智。可是无想等智呢，你还让你觉性保持，不要硬把它压死。所以我们常常讲佛性是不可以压死的啊。那这个无想所有是像无想等智果，它有达到了那个结果。这个结果呢，无想有情天中生矣，不恒现行心法灭为性。就是说你生在无想天，你从无想的这个运作浮浮浮浮浮到最后，他真的安静了，他心思都不动了，那你就进入到无想天，就有达到这个果。就是从这个浮浮浮浮还是有一个运作，
可是你有个无想的作意，就是你有一个很微妙，不要有所动念的那个理想存在。那当这个理想你真的进入到这样的过程，也是行运。那不横现行，就第六是都不动，心所法，这个也完全灭掉。这个是在行运里面的第四。那第五叫命根，其实命根就是于众同分中先业所引，住时决定为性，也就是我们呢过去的种种的因缘，其实众生呢，你会出生在人，差不多都有他差不多的因缘环境条件跟你的思维你结构的。那这些呢，因为差不多是叫人类，比如说我们是叫人，可是呢个人呢别业又不同啊，所以他有先业所引，是不是会行进？会行进啊，让你决定了你投胎的正报、异报，那这个也是行运哦。可是我们这个是没有办法去用语言文字来批判啊，或是来解释这些。可是它在这里面是不是一直在运作中？那这就是命根，那就命根。好，第五、第六叫众同分。众同分讲的是诸有情自类相似为性，也就是如果今天我们就叫众同分，所有的有情众生呢，聚多就是众多有情具有同类之性，或使有情众生得同等类似果报之因，也就是众同分呢，像会聚集在一起。人家讲啊，这是共业啊。但这个共业有共好的业跟坏的业嘛。那众同分就是大众啊，这些有情众生它会有共同的属性，然后彼此会聚在一起。那我们是不是彼此有这种属性聚在一起？好，那你看随便啦，比如说乡野里面的一窝老鼠有没有共同的性质聚在一起？也是有啊。然后蚂蚁也有共同的习性聚在一起。这个就是叫众同分，它还是发生在这里面，有一种凝聚的吸，就是相引的这个牵引的力量，然后让它在这里产生了一个运作。这是第六。第七叫身，于众同分中诸行本无，今有为性，这是在一短有一个短暂的时候它所呈现的相状，因为它还是有一个行进变化。这个身众同分中，也就是它过去有相似的因，然后时间空间的因缘让它它会有一个行进嘛，一个往前走。所以诸行本无，那现在呢现前了，就叫身。比如说这一窝鸡，打比方啊，有一天孵出了小鸡五六只，不要讲小鸡好了啦，小狗好了啦，母狗一天生出了这小狗有五只，这五只呢虽然长得都叫阿花，但是花的点不一样，吃的奶都是妈妈的奶，可是这阿花呢，它之后这五只小花可能去到五个家庭，对不对？这个五只小花呢，一只可能是非洲来的小花，一只是澳洲来的小花，一只是美洲来的小花，一只是亚洲来的小花。意思是说它在不同因缘，可是它最后它可能有某些无法再用很细腻的东西再去给它分野，但是它还是有迹可循的。那最后这五只小花各送到不一样的家庭去。那这个就是所谓的生。那它前面跟后面这些都是诸行过去拉到现在。那第八叫老，即如是诸行相续变异为性，也就是它会在过程里有变化。你要生之后就一定会有一个变化嘛，那这就是一个变异，变异就是叫老。同学是不是所有都在变异中？佛性常住啊，那其他的相状是不是都在变异？这就是老。那第九叫住，
即如是诸行相续，随转为性，也就是它一直一直一直在变异，所以这个变异的性是在相续着，这个叫住。刚刚从生到老中间，是不是还是在这一段里面？就像我们的断生啊，这一段里面，它这个过程在动，叫做老。这个出生叫生，这是一小段而言啊。那它一直在变异，中间的变异，这个叫住相。它还没有灭之前，它还是叫住相。你从出生到现在啊，生已完成了嘛？那老就是你在行进间的变化嘛，可是中间一直变化一直变化，你还是停留在这样的正报跟依报中间，叫住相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第九。第十叫无常啊，即如是诸行相续泄灭为性，也就是它在变化里面呢，它每一个变化都略略有不同，它都略略有所不同，所以没有一个稳定的相状，这叫无常。那第十一个叫明生。明生呢，意思是诸法自性增与为性。那我们先讲明，什么叫明？所有的一切都是要用假明来规范，让我们共同认知。所以表全自性之名字、名目等。譬如这个叫假名叫打火机，这个假名，这个叫名啊，这个名叫这叫文件夹，这很多东西，这个叫名。那身呢？名身，身就是积聚起来，身体的身就是积聚起来，积聚两个名以上称为名身。比如说吃饭啊，吃饭，吃是不是一个动作？饭是不是一个东西？那这个是一个动词加上名词，然后完成了一个行动啊。那好，我在这个动作叫吃，然后吃的这个东西叫饭，所以吃饭。那这个动作假名。那这个动作假名，那身就是聚集起来，所以积聚两种名以上叫名身。所以当我们在表达叙述，当你有言辞在表达叙述，要表达某种情境、物质等等，是不是内心有个运作，对不对？所以为什么修行，当你真正解脱进入空性得证解脱的时候，语言文字都丢掉，全部不会讲话，那个有一阵子是不会讲话的，而且他句跟假名是都不起来，语言能力丧失，思考能力什么，其实不是叫丧失，它是解脱。修行就会这样。那 很多人说啊，跟老人痴呆症就行了，不赶快。老人痴呆症是怕吓，未晓做唔到代志，那是自在。可他很明白，可是那个明不见了。你跟他说这个东西是什么，功没出来，连纸张都不见了，都不见。那个就是解脱。那最后再说解脱之见，这个回来不住，不住那样的境界之后才会回来。而所有一切都是变假名，过去你看所有的名句，它都是你认知的一个有意义的东西，对不对？都是有意义的，那就跟自己有关系的定义。可是当你证得解脱之后，这所有的名句全部拆解，它都不具意义，全部平等，然后再回来，只是因为这是共同使规范共同使用的一种途径而已，它是一个代号，它是一个方便。所以语言文字它的实相是什么？是清净的。那这个再回来再重新结构，所以它的语词跟它结构跟表达的方式会跟过去不一样，抽掉某种东西，就抽掉主观，
跟抽掉情绪。好，这个讲名声。再来叫具身，具身是诸法差别增与为性，但是名声呢是名一个单一代表，现在是具啊，汇集起来。我今天下午三点要去找你，这里面呢，我是一个代号，今天是在讲这个时间，下午是在把时间切割起来的某一段。要去，要去就是行进间，我会从这里出发找你，去到你的点。所以这样子是不是诸法差别增与，它把它结构起来成为一个表达完整，这个叫具身。这个是不是也是行运？它是有在运作的。所以我们行运很细，是不是你每天都在行运？你没有办法遏止的，因为你是心色二法呀。所以这里面就是要抽掉那个，就抽掉杂质。好，那它第十三个讲文身，诸字为性，以能表彰前二种故，一名为显，有与名句为所依止闲了意故，一名为字，非差别门所变异故。这个讲文身就是讲单一一个字。单一一个字，其实这个字它本身是没有什么意义啊。其实是共同约定。你今天我们这样子这个动作叫吃饭。那外国人叫 eat, 动词啊 ,eating, 正在吃饭。好，这个就是不一样啊。那所以要表彰前二种，表彰名句跟句身，那由一个字一个字一个字来显你要表达的这个意义。所以意思就是文身讲的就是字，那这个字其实它是没有差别啦。我跟你有没有差别？以字而言，我跟你有没有差别？又长得不一样，其实那是由它的差异来把它区隔开。但事实上，我就是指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单位，啊，你就是这样的一个单位。那你跟他这个可能就比较好了解，你跟他有什么差异？你跟他以字而言，他没有所谓什么属性而言，你就是指这样的一个单位，你靠近我比较近。他就是在讲我们两个认知，我们两个的存在，另外的第三个存在，就叫他，对不对？那常常就要勾结你跟我来诋毁他，这就变是非了，就排他，哦，这样子，哦，所以这个就叫文身，就是这个字。那这个字是不是字不会独立存在啊？字为了要显了这个意，那由名跟名句他们来依止，用这个字来解构嘛，这个就叫这个语言文字，它真实的属性就是这样子，是不是解释得很明白啊？那第十四最后一个叫意生性，所谓的意生性就是于诸圣法不得为性，如是等类以说行运。那这个地方于诸圣法不得为性，讲的是意生性在过去的翻译叫凡夫性，凡夫就是指在六道中没有得到佛法的有情众生，他还没有那个因缘，他没有得到佛法。那众生呢成为凡夫，就是因为没有得佛法。啊，如果你得了佛法之后，就不叫一生性了，因为你在变化，啊，这个变化是进化，啊，这个进化它的路径会拿到成佛。那这个为什么他这把众生性放在行运里？意思说他会不断在这里在重复，因为你没有得到佛法，你不知道如何从这个凡夫的世界、凡夫性里面走出来，翻转过来，
所以一生性是属行运。同学，这样行运有没有很清楚？好，那修行你要点点滴滴去看到这个，五运皆空，要照见五运皆空。那这个行运的部分，你要记得啊，用第七意识的平等觉观，你要看这些一切，其实都是在行运中。那如果你的内心在运作，你用清净觉照它，觉照是一个功用。那这个觉照的作用，也就是我们净分清净来看这个实相，这个实相了解的过程就叫觉照了。可是觉照的答案是毕竟空，是实质，那这上面就没有负担，是不再丢种子进去了，是不是五运的最后一个试运就没有？他没有丢种子进去啊，他只有认知啊，前面这些，那这些也就不叫色受想行识，这叫觉观。所使用的语词又不一样。这个行运呢，会执着第八意识见分为我，念念不停，即第七识的一根。那这是以遍计而明，反正所有一切发生，你每一个都会对到的啦。遍计我执嘛，所有一切你都会有你的想法、看法等等，这些都没有办法回到清净。如果你能够清净，那这上面就是正得实质。正得实质，就转在过去的资料库跟你现在认知的这些转世能成智。那五蕴里面的世蕴，这个世蕴呢，为了诸事性境，为一切善恶种子所依，及第八世。那第八世以了别为相，也就是你能够对外有所了别，就是它所产生的作用，就是相状。那这个世蕴呢，要讲啊，也就是与所缘境了别为性，亦名心意。那就是你在对于外界的这些了别之后，采集它，把它收集起来，那意所摄故，用你的意识就把它摄持住。那摄持住之后，就种子成就了，就种子成就了。那这是阿赖耶识。那如果呢，这个事啊，诸行种子采集之后呢，又无法遏止的现前的各种因缘，缘境一对起来的时候，行缘又不可分别，对不对？你只要这个根尘又对起来的时候，前后一类相续随转，你又把雷同的东西一次就收集好，又现前。所以修行哦，大家要知道，我们说啊，放个种子在里面，常常就是要放所谓善的种子，那不要放恶的种子。但其实你慢慢修行到某个程度的时候，连善的种子也要放无漏了啦。也并不是要强调那个善的种子，那是在比对恶的时候在讲善的种子。而事实上，善是会现行，恶也会现行。那如果要修行的时候，最后你种子里面所有的东西啊，你都会让它转，就破除，就是它会发芽，它会现前。可是它所有一切全部是照破，转世成智。这就像世尊在开演佛法的时候，就讲到他累生累劫啊，曾经当一个善慧菩萨，他累生累劫啊，曾经是九色鹿啊，忘记了，他累生累劫是一只大象啊，他曾经做过什么样的坏事，曾经做过什么样的好事，可是这当他在表达这些的时候，他全部是转过去的种子事为智慧。他已经是没有伤痕的，他也不会有那个是非，他这里面是完全清净的，完全清净的把这所有的实相披露出来，这样子。那这个事的修行呢，这是非常细腻的。那为事是一门
很细很细的，不是理论，其实它并不是理论，它是把我们整个的结构啊，一的很清楚的让我们了解。那你能指认，你也知道从中去运作，三界为心，万法为师。那最后真的能够，这个修行啊，而打毕竟成佛，这也是一门呐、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有些时候我们是笼笼种种，是把这些东西打包。哦，修行其实有很多不一样的方法。很多人他是把这个唯识的东西很明确的厘清，厘清我眼根耳眼识，我现在第六意识波动什么？我总之是在分别计较等等的这些哦，全部现前现前。有的人他是会做这个解析，有的人他不是的，有的人他是什么过来一二三，我都不甩他，我是统一打包丢掉。那等我证得那个空性之后，我的每个起心动念再重新解读它。所以你如果以唯识的修行来讲，你一定会看到自己染分，你会看到自己的染分，然后觉照这个染分转为净分，就是转转，就是在转，它一定要逆转转世啊。这个是唯识的修法。所以唯识的修法的人，他心思的变化他察觉的很明确。但以禅门的修法来讲，它跟唯识一定有关系，但是它的细腻度是不一样。它开始在修这个波动起心动念的时候，它并不读它属性，它只读起心动念。只要是有杂质的，它就读起心动念，它不会去分这是愤，这是恨，这是慢，这是骄，它不会这样分。禅门不这样分的，它直接是通通打包丢掉，然后让你的心在这里干净的。那干净的呢，等你悟了空性之后，全部起心动念去抓那个你本身含在里面的动机，然后再看你这里面有没有任运自如，是随时相这样子。所以他是转这个事啊，什么六七五八，那这些我们就不在这里谈了，在六祖坛经里面其实有讲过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以念佛法门，它跟禅宗的法门其实比较雷同，对于事这一块是比较雷同的，它比较雷同。一个是我打包丢掉，那我心中也不留什么佛不佛的东西。但是以净土法门来讲，念佛的话，它也是这个时候要念出自己觉照的那个清明出来。那禅宗的话，它是以见空性的时候，这个觉照的功夫是他在数息的时候，这个觉照一直在觉照，可是他觉照觉跟照到的是染，他觉跟照到是染。那你念佛的时候，他是要念出那个清净，那这个染的这个东西不理他，然后这上面的运作其实非常的相似，它是非常非常相似。那中间的发生很多很多的不同，办法也非常的多。那所以说以读唯识的人，他会有发生的一个过程是非常非常细腻，然后也对于自己的属性啊，这个所有的一切观察的很细腻。但是他有一个比较不容易跨越的点，就是完全丢掉，就是那个完全丢掉，就完全放下，那个勇气没有。读唯识的这个勇气如果有的话，很快成就，因为它细腻细腻细腻分析之后，其实还有最后那个答案，那个答案会自我做结论。他做了结论之后，这个东西他不敢丢，他认为这个结论就是非常靠近实相，就是结论出来的道理。其实这个道理还是一种存在，那要完全放下，
完全放下，他会觉得完全放下之后会是什么样呢？无法想象。就像一样哦，像念佛的人，你叫他说有一天你达到某种清净，你都不要念了，他会问自己到底要不要念。会有曾经会有这样的一个过程。好，这是讲事。那俱舍论里面有讲啊，我们修行哦，常常会有产生很多你跟外界的一些对立关系的语言或心理状态。人就是这样啊，在家人哦，他就会起这种贪着诸欲，贪之真，就是在贪上面他就会衍生出所有所有内心的对抗啊，人与人之间的一些关系的一些微妙的变化，都是在家人。那出家人呢，他执着的贪着见，贪着那个修行的正知见，建立的正知见，还有我的想法、我的道理、我的境界，这些见真，所以这都是会让你的五蕴无法真的皆空，对不对？那生死轮回啊，受想为最甚因。为什么会生死轮回？受跟想是它最强烈的一种原因。你有受之后有想，这里面就有行了嘛，行是不可避的，对不对？那这里面只要是因为受贪着诸欲，你一定就会存在再存在，你就不断的存在，给了很多存在继续延伸下去的稳固的力量。由导想力故，贪着诸见。那很多时候我们进入修行之后又会有一些颠倒，那坚持啊，坚持就贪着了自己的诸见，这个要学着，这要学着。修行啊，会生生世世会有好多好多的过程。比如我们，你修行到某一个程度，你会发现很多东西你很珍惜，你不想丢。比如你读过的经论，你刚理出来的道理，你刚体会的境界，这些东西你都不想丢。然后这一个一个一个累积起来，你跟世界的杂乱现象，跟进入到每个现况，都是拉开一个距离，它有一个空洞的，有一个空洞无法跨越的隔阂在这中间。这就是修行的时候，他没有办法真正当下。他修行达到某一种经验值的时候，会有这种情形。所以这时候世界如幻，但那个幻呢，自己不爱进去解读它。当然世尊 教我们看所有一切是幻化，可是当你真正进入到如幻，体会那个如幻的时候，你不爱那个幻，你只是知道它是幻，不想自己也存在幻里面嘛，要让自己真实的在自己的境界里面，然后那个与幻是不相干，其实不知道自己的境界这个也是幻，就是境界也是幻。所以如果你 一生一世这样修，就发现你背过经，你读过唯识，你很努力很努力的整理自己，可能你还做了很多笔记，那你死一次再来之后，那你在最后发现这些东西并没有让我毕竟解脱，我生从何来，我死往何去，
还是茫茫然不知所以然啊。于是呢，就发个愿，下辈子我通通不要用这种办法入，哎，跑去空门啊，就跑去禅门了。啊，很多东西就会有一个不想记，不想记。可是当他现前的时候，又明白的很，又明白的很，很细腻的去知道这些发生，明白的很。但是你不想记，啊，这个时候就会有新的一番的体会。所以修行，你要看自己的一世一世，或是看别人的一世一世。就发现它就是你的前三世，那个大德可能就是你的来世。那这里面好多的因缘果，可是在一世一世之间呢，又好像有一个隔音之谜，就有一道那个看似没有，其实又像有的一个门，一个闸道把它闸住。那这个闸道闸住的时候，你在这里看不到过去，这里不知道未来，断生了。但是我要如何把这个砸到的这个那个若有若无的这个门拆掉？好难哎，是不是好难？同学，你是不是难在这里？真的就是难在这里。可是这个点要怎么拆呀？回到世尊所说的办法里面，他就是。你不要再丢，你不要再一直立一个东西在这里，你一直立一个东西，就是在拉过去的这些东西来现在，两个在做结合。那这个过去生过去世的东西，或是你现在之前零碎开始的东西，它不断的在这里一直结构，一直结构，一直结构。那这个一直结构起来的，又是另外一个杂道。若有若无的，若有若无的存在，一个杂道，啊，这个杂道就阻隔了你自己现在了，更何况阻隔过去，阻隔于未来，跟阻隔于过去，那就是执着，就是一直在结构，一直在结构。所以世尊教我们就说，你要拆掉你现，你不要结构，你不要结构。那你不要结构，你所有一切看明白就好，该做的事做好就好，该正观觉照的觉照正观好，该执行的去执行完了就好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你都不去结构累积，用所得心去把它收集起来，你都没有做这个动作，当然你这个完全是没有负担的，没有负担，你整个人是干净的，空的，空而不空。这个时候，这个杂道很快，它自然过去的不拉过来，不拉过来，不拉过来，它就不是真的存在。那之后功夫做熟了。他自然所有一切就破了，这样讲听起来是很简单但是同学是有办法的，因为我们在积聚，我们在讲照见五蕴皆空，因为我们不断在积聚，我们不断在收集。那你说我在修行的过程，对于经论呢，不是叫总持不忘失吗？可是我要怎么总持呢？我们都把总持读成错误的解释，叫总持那个经文，或是总持什么的，其实要总持清净。总持清净很明白，所有一切里面呢是不执着，而是一切实相。那你总持这个是没有负担的。可是你那所谓总持的，只要有物、有字、有相、有什么，其实都还是在收集嘛，
你只是收集好的跟收集不好的，现在转个方向。同学是不是转个方向？还是有方向啊。那你说我的恶习性，所以我要用清净的这些东西来跟恶习性对抗，初学是应该，不是不应该，是应该，这样做是对的。可是等到你修行到看得越清楚的时候，真的要现前的是清净，而不是总持的所谓什么东西的什么东西，这样有没有轻松一点？那你以后不要什么都不记，然后说我总持清净，可能他的答案叫总持无知。你一定要在这里转过体呀、啊！你要转过体，你要体会，你要纠正过去的东西，洗掉，而且是没有放掉的，脏的没有了，那才叫总持清净。你不要总持无知来说自己总持清净。那讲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补充一下《中论》卷第三，他说：“若我是五阴，我即为生灭。”因为大家知道嘛，色受想行识是不是变来变去？若我是五阴，我即为生灭；若我亦五阴，则非五阴相。那所以呢，我跟五阴它不是一样的。可是只要凡夫还是会有五阴啊，对不对？若无有我者，何得有我所？那我们如果了解，其实我是幻化的、啊，你错认嘛？错认这个四大为我，五阴为我。如果你知道这个五阴是变化来变化去啊，地水火风以前就讲过那么明白啊，它是一个因缘和合啊，那比例啊，比例常常也在换的、啊，一个不调也会生病。如果你知道是无我的话，哪需要再去坚持你的我所呢？你现在的认知啊等等这些坚持者，就是一种法执嘛，灭我，我所故，明德无我智。所以如果灭掉我跟我所，那这个就叫德无我智啊。德刚刚才解释啊，好，德无我智者，是则名实观；德无我智者，是人为稀有。所以你如果德无我智，有这个智慧，这个智慧是自清安自在的，它不会强调一个我跟我的存在，这个叫做实观。当你这样的时候，你看众生其实跟自己就没什么两样嘛。那如果众生还不了解，那也只是前后次第而已嘛。啊，以后会了解的。你现在有没有很难过？你家里的眷属不了解，那是一个次第问题而已嘛。以后他会了解的。好，得无我智者，视人为稀有。其实这是非常稀有的。内外我我所，尽灭无有故，诸受即为灭。受灭则生灭，业烦恼灭故，名之为解脱。所以当你内外的我我所这些都不那么坚持它，那也真的无我了，这个受也就不存在了嘛。那你受不存在的时候，你对于这个身的那种强烈的要保护它的这种想法就没有。当然我们不是说啊，这里有一堆火，然后我要故意靠近那个火，不是这样，而是说你这个受呢，啊，你这个受烫到了就是烫到了，像做烫这个动作那样，烫到就是烫到，就是机体上的烫到，就这样子。那你说烫到了就是，哦，这个火很讨厌，我很讨厌，为什么会烫到？人很讨厌，事很讨厌，就变得很多很多的是非。这世界相就出来了，界别就出来了，我就出来，他就出来，可恨的事就出来。那你如果烫到就是烫到，是自己的因缘烫到，那你没有要维护他或怎样，就是就处理他这样而已，那就没有烦恼啊，业烦恼就灭故，这就会解脱啊。一样是烫到，有的人是解脱的，有的人是业海，对不对？业烦恼非实，入空系论灭，而这个业烦恼其实它不是真实永远存在的。那如果你能知道这些，了解它毕竟空，你就没有这些系论了。诸佛或说我，或说于无我，
诸法实相中无我，无非我。这是在强调说，佛菩萨、诸佛，他不是要否认我这个我，他是他有时候用的我是在所谓一个名啊，刚刚解释这是一个代号啦。那要讲无我，是因为我们存在这个我非常的坚固，所以他讲要无我。那诸法实相中，其实我、无我、非我、非非我什么我，这个都是一个比对性的言辞，为了要解释给你听发生的过程。诸法实相者，心行言语断，无生亦无灭，即灭如涅槃。这不用解释啊，一念就懂了。一切实非实，亦实亦非实，非实非非实，是名诸佛法。所以你认为的实，在过去你认为的实，现在可能会转一个念，